突然遇到一个事儿，我就感觉啊，这个电机后面有异响。这个异响呢，我也不知道这个原因是个啥。后来呢，我给小郑我一打听，那一问呢，就是说这个 F30新车出来的时候啊，它的牙包里的油啊就没有去加那么满，当然有可能啊，也不会有那么好。所以说人家就教了我们一个正常的一个长途行驶保养的这么一个概念啊，说是分别是1000公里，就1000公里新车你就得要去换了，然后换好的油以后呢，然后再分别在5000公里那就换。所以我今天我一看里程表是2500多，所以咱们今天呢换这个牙包油啊。牙包油呢要求是什么呢？只要不是假货那就行。但是我今天换的是汽车的专用油啊，汽车的专用油，我们试试这个效果怎么样。因为咱们的牙包大嘛，啊大牙包，所以它得要用汽车专用的那种油呢才可以啊。看看是在那个底下。刚才啊师傅这就说放油的时候就放了那么点儿。看了没？本身它这里就不多。我刚才给小郑那头打电话，就是问了这个事儿，他说把它放完了以后加满1升那就够了啊。因为咱们那车的牙包比较大，所以我们用的是汽车用的啊，汽车用的这个，就这个那就可以。关键是它有个这个玩意儿，你看这个字母没有啊？80-90，就是80W-90的，或者是85。这个是根据北方和南方而去决定啊，就是类似于这样的油那就可以。但效果怎么样我不知道，先换上咱先跑试吧，不行到时候咱们那再得换。下面来放油，放完油以后擦干净了，把它给堵上。然后呢，我们加油呢是从上面加。这种牙包吧很会容易漏油，所以咱家老铁啊要去检查一下子啊，就是你们用的这种车也好，或者是别的品牌也罢啊，时间长的都要去检查一下，看看有没有漏油的这么一个说道啊。如果有漏油，你就要去及时要补油。但是刚才师傅跟我说那是下面没有，好像是上面，就是上面进口那个地方有点漏。白白的这个油是吧？淡绿色，应该是金黄色吧，是吧？淡绿色啊，淡绿色，淡绿色或淡蓝色。就是这个油只要是真的就行，不要搞到假油的就行。放心，我给他们车老加了。啊，这车都专门就加这油啊。这是昨天给他们加的。啊，昨天给他们加的。行，谢谢你师傅啊。你倒不用买1桶啊，对吧？啊，对，正好我还有个哥们儿，剩下那油给老九加那个一次。啊，剩下的油还能再加那个一次是吧？对，还能加1个车份的。哦，真好。太棒了，兄弟们！哎呀，你看，拿个管子，哎，好家伙！他没说呀，他瓦利宾找不他这，我没听说。哪来头是哪？刚才啊，师傅说这个齿轮油旁边有一个观察口，就正常看那个地儿。啊，观察口那会儿满了就 OK 了，就没有问题。但是我建议大家呢，还是长途旅行的过程当中呢，还得要去定期来去看一下，因为有的时候吧，这个齿轮油如果没有了，或者是少了，或者是该换了啊，那就会发生几下个问题。第一个，可能车上会有异响；第二个，动力包括那个档位那个地方就可能有点不太好。所以呢，就得要去定期来去查。好嘞，还专业拿个笔画一下子，这是那个什么意思？这个不是，我给你换上垫了，做上标记，这证明你到这个位置。做个标记。换的新垫了。怎么换了两个片啊？对，换了2个垫子，这是正动。哦，就是换油呢，就是送2个垫子。对，换油你不换垫子，容易这垫子爱漏油啊。哦，给大家看一看啊，这就是我们从车里拆下来的油啊，大家看看没有？就是这样，看到没有？太黑了，兄弟们啊！哎，现在还剩下一点呢，给它还倒回这个桶里。下次老九要换的时候就可以用这个油了。
哎呀，兄弟们，你看看我见到啥了？你知道吗？咱内蒙的老乡啊，要到哈尔滨去，人家搞了个这个玩意儿，兄弟们，你看看这个车，你这晚上睡觉搁那个哪里睡啊？在里边睡，在那个里边睡啊？给兄弟们来看一看。哎呦我去！哦，平时搁这里坐着，兄弟们，看看。啊，搁这里面睡，厉害哈！行，好，那我就走了。好，一路顺风啊，平安啊！好，路上见。好，你看这兄弟们，看到没有？啊，那家伙厉害了！哈哈哈哈。所以说，兄弟们，你看啊，别说是这个车那个车，马车人家都一样跑，一样都去玩，兄弟们，嘎嘎就是闹就对了啊。400米处有限速30拍照。哎。这个夏天行了。慢点啊！兄弟们到了啊，230公里，一直开到现在，现在是下午2点左右这个样子，从早上就开始开了，兄弟们，累屁了。还有说老铁说，你们一天要干个300、400，怎么着了？我啊，不可能的，身体你就支持不了，兄弟们啊。这个电动车，你上了车以后，它没有什么噪音的。你会觉得你越开越困，越开越困这个样子，所以说这个东西怎么搞很难弄，兄弟们啊！猜猜今天晚上我们整啥吃？看着杨姐啊，在路上买的这个韭菜，这个韭菜和虾仁啊，准备要包上一顿饺子，兄弟们啊，开搂了！咱们今天这个饺子呀，他们管那叫什么？叫三鲜是吗？素三鲜。素三鲜。啊，你看兄弟们啊，虾仁、鸡蛋、韭菜，我跟你说，这家伙晚上弄点醋，一泡着一吃，老美了，啊，准备开吃了，兄弟们啊！真的啊，我今天在路上国道上啊，人家卖这个东西，这啥？这是白糖熏的，拿白糖熏的。哎呀，那个香，吃了我都没吃过那么香的，你吃一口。哎，闻着味儿香啊！你吃一口白糖熏的，我看着人家拿白糖熏的，这小味道绝了啊！味儿浓吧？味儿真浓。嗯，可以。啊，今天这一桌子，真的可以，这个味道。你再尝尝这个，鸡胗子，可以啊。它不是烧烤，它是卤熟以后放在一个锅里，撒着白糖，盖着盖就那么熏。我走在那儿都闻着香味了，我就停下车了。挺好，我看这个呢也应该行了，这个也一锅出的都是一个味儿，吃这都是一个味道，一锅出的。豆腐啊，这都是好东西，兄弟们，啊，开吃喽！这饺子是我吃过最好吃的饺子，是啊，太香了。哇，里面那有没有虾仁？有。欧了。真香。